大家好啊，我这个从来不关心体育，更不关心篮球的人呐，今天偶然看了一下中国男篮在与菲律宾男篮的一场比赛中，整个的比赛格局啊和比赛的结果，让我真的是大失所望啊。正所谓啊，内行看门道，外行看热闹，那么懂行呢，一定要看奥妙。大家注意了啊，我在这里说的懂行。并不是说我就怎么懂得篮球，我说的懂行呢，是我懂得国际化的交往与交流。其实啊，从表面上看，我们似乎在看一场国际比赛，或者说是一场篮球竞赛，但实质上呢，是一场国际之间的语言文化的交流。透过这种语言和文化的交流，就反映出彼此之间的斗智斗勇。大家可以简单的想一下。中国男子篮球队是在14亿人中选拔出来的10个人的篮球队。我个人认为啊，这些选拔出来的篮球运动员，无论是在个人的身高，还是在个人的技术水平上，都是毋庸置疑的。相反呢，我们的对手的菲律宾队呀，应该说是一个小国，而且呢，据说他们这个篮球队啊，只是这个国家的三流球队。所以说，从理论上讲啊，用中国队去打菲律宾的队，应该说是啊，高射炮打蚊子，不是胜不胜的问题，而是我们要胜多少的问题。那么，这场关键的比赛的失败，原因归咎于教练吗？我个人看呢，也未必，因为这个乔老爷啊，他可是一位久经沙场的国际化教练。虽然呢，他生长于塞尔维亚，但是啊。他却大部分时间是在欧洲打球的，具体的业绩啊，我在这里就不说了。但是有一点呢，我想提示一下，也就是他在1996年的亚特兰大的奥运会上就表现得非常突出，而且呢，通过这一次奥运会，他竟然收到了美国 NBA 球队的邀请，也就是在1996年到1997年的赛季，他加入了美国波特兰开拓者队。我这里只想给大家提示一句啊，既然这位教练能够加入到美国队，说明一个问题，就是他的英语应该是非常非常好的，起码呢，他的交流是没有问题的。这场比赛的赛后啊，我看到了很多人都对这场比赛进行了各种各样的分析和评论。有些人呢，要么在评论中国的球员某某某某某某打得不好，要么在说呢。中国的这个主教练呐、啊，这个乔教练啊，指挥不当，水平不够，白白花大价钱呐、啊，请了这么一个水教练。那么在我看来呀、啊，其实内幕啊，真的是并非如此。不知道大家注意了没有，在这个乔教练与队员沟通的时候啊，他是在大发雷霆，非常着急。与此同时啊，旁边有一个翻译。我都听不明白他在翻译什么。应该说啊，在场外指导的过程中，教练、队员、翻译呀，乱作一团。大家想一想，就这么一个团队，他不是队员不行，也不是教练不行，而是在沟通上出现了重大的问题。所以啊，我今天想讲的话题就是，不会用英语沟通，永远是一群井底之蛙。大家想一想。我们有这么多的优秀运动员，我们也请了一个知名的国际教练，为什么我们的球却打不好呢？而且还反复打不过一个第三流的菲律宾的篮球队呢？这里边呢，绝不是什么技术问题，也不是运气不好，而是出在系统上。这个系统出现了什么问题呢？就是系统的交流和交往上出现了重大的问题。众所周知啊，人是需要交往的。教练要把自己的思想传递到每一个运动员，他是需要准确的语言沟通，而不是简单的翻译。那么，既然我们的运动员要打一场国际比赛，同时呢，我们又请了一个国际化的教练，如果两个方面不能够进行合适的语言交流的话，那么这种球员和这种教练的合作是没有意义的。当然了，我们也看到在国际上。有很多不同国家的运动员也请了不同国家的教练，比如说吧，意大利的运动员
请了塞尔维亚的教练，那么他们之间应该怎么交流呢？是教练要用意大利语告诉球员吗？还是球员要去学习塞尔维亚语呢？其实啊，都不是。他们之间的语言交流是通过第三方的世界流行语言，即英语，进行无障碍的沟通的。这就是世界交流和交往的桥梁。也就是说，中国运动员，你可以不会塞尔维亚语，但是你应该呀学会英语，因为啊，我们请来的这位国际化的教练，他是会英语的。所以呀，我给大家总结一下，就是这一场中国队输给了菲律宾的球队，问题就出在语言的沟通上。也就是说，在这场关键的比赛中，在重要的那么几分钟的时刻里面，教练的意图无法直接灌输到每一个球员的脑子里边，教练乱了，球员也乱了。如果语言沟通出现了问题，即便是再好的教练，如果与球员的沟通不畅，再加上一个水货的翻译，满场的塞尔维亚语，无法正常的沟通，这不如不请教练。也就是说，整场的比赛呀，可以说是无教练无指挥，而是乱打乱杀一套。这里边呢，也给我们提出了另外一个问题，就是中国的球员都只是锅里炖，因为他们不会讲英语，而只能是啊成为一群井底之蛙，无法走向国际，无法拥有国际化的视野，所以呢，他才会反复的输球，不断的输球。在这里啊，我想特别的强调一下，如果一个人你想找到一份工作，你想找到一个专业，甚至啊你想成为科学家，你都可以不学英文。但是如果你想成为一个国际化的优秀运动员的话，如果你想走出去与别的球队进行交流和打球的时候，你必须要学英文。因为在这个时候啊，没有人给你当翻译。大家想一想，如果你是一个教授，哪怕你是一个工程师，你不懂英文的话，你可以翻词典呐，你可以用翻译机呀，但是在与队员交流的过程中，你总不能拿个翻译机去跟教练交流吧，你总不能拿个翻译机去跟你的队员进行交流吧。另外一点就是，如果你是一名优秀的运动员，你从来没有与国外的球队进行深入的接触过，你怎么能够成为国际知名的运动员呢？大家再想一想，如果我们国家的球队没有运动员能够融入到国外的球队里边去，他即便天天在国内球队里打球，而且打得非常好，他也是一个井底之蛙。我再次强调一下，这就是井底之蛙的具体表现，也就是缺乏国际视野的二流运动员。所以啊，我今天给中国男篮啊开了一个药方，就是中国男篮这一次输给菲律宾，不是输在技术上，也不是输在主场上，更不是输在教练上，而是输在这个系统的沟通和语言交流上。从另外一个角度来看，如果中国运动员不能从小就学习英文，不能对国际语言进行熟练的掌握，那么这些运动员永远无法参入国际化的运动比赛，更无法呢长期永恒性的取得决定性的胜利。这是我个人的一个观点呢，供大家批评指正。如果大家认为我说的有一点点那么正确的话，希望大家呀能够从系统上考虑中国男篮，考虑我们未来的年轻人如何参与到国际化的体育竞争中。也就是说，我们应该从小不仅呢要锻炼好各种球技和体育技能，更重要的呀是学好国际语言，学好英语。不知道大家注意没有，我们的优秀运动员，网球运动员李娜，即便是篮球运动员的姚明，也都是英语呱呱的呀。如果没有英语作为基础，他怎么能够成为国际知名的运动员呢？再次强调一下，如果你想成为一名优秀的国际化的运动员，不从小学好英语，不会讲一口流利的英语，你是无法实现自己的愿望的。今天的话题呢，就讲到这里，谢谢各位收看。